们今天主题就是要展开我们的一个多巴胺系列，多巴胺大宇宙。那这 logo 设计的很好看哈，这个 Dopamine Universe。那多巴胺是大家常常听到的医学名词哈。那多巴胺呢，大家常常听这个名词，但只知其一不知其二哈。那多巴胺几乎掌握了我们大脑的关键密码，让我们有活力、有生命力。那跟猴子不一样的哈，我们会思考、会想象，那来调整我们的情绪，那这叫多巴胺。那方医师要展开这个多巴胺系列，把多巴胺各个面向，然后它的失调会引起什么样的大脑的一个状态，跟各位一一的分享哦。那我把这个系列叫做多巴胺大宇宙。那我们要煮一锅汤哦，最重要就是调味了，要加多少盐，加多少味精，加多少香料，那这是很关键的。那我们大脑要运作的漂亮哦，就要像一锅汤一样，要撒适量的这个调味料。那多巴胺是一个其中一个很美味的调味料，甚至是最美味的调味料。所以大脑最美味的调味料多巴胺。那右下角就是多巴胺分子的形状，它长得很单纯，就好像一只蝌蚪一样，还有2个眼睛这样。那这个多巴胺在大脑发挥很大的功能，它不足的时候呢，会让你搞木死灰，整天躺在床上，连看电视都不转台的。那如果多巴胺太多的时候，会像这个坐立难安呢，整天要做很多事情。那我们来研究了解一下，今天我们的主题就是多巴胺到底做了哪些事情。好，首先呢，我们大脑就像一台车子的引擎一样，那引擎要动它里面这个一台车子呢有加油的部分，你踩加油，车子就会动。那也有刹车的部分，那加油的神经传导物质呢，我们叫做 glutamate 谷氨酸呢。那刹车的部分呢，叫做 GABA。那平常我们吃的镇静剂，就是一个 GABA 的刺激剂，它让 GABA 作用更强，给大脑踩刹车。那目前比较没有加油的药，那这是一个基本的设计，有一个加油，一个刹车。那这部分呢，大脑自动就会运行。可是大脑还有一个重要的一个成分就是你对于这个引擎用了什么样的润滑油。那润滑油有好几个种类那这些润滑油的工厂呢，是设计在中脑的地方，或者是大脑比较底层的地方。脑干呢最上层叫做中脑，那里呢有一堆的工厂，比如说其中一个叫多巴胺工厂，大概2万多个细胞，他们的责任就是制造多巴胺，然后利用一些油管送到大脑去滋养我们的大脑，提供润滑油。所以这台车子呢，这个设备都在，基本盘都在，但是它的转速多少，转的好不好，声音好不好听，就是靠这个润滑油的量，润滑油的品质。那我们大脑有不同种类的润滑油，那有一种润滑油是保持我们清醒的，比如说方医师之前提到食欲素，食欲素几乎是这种清醒细胞的老大，总裁等级的，所以食欲素如果休息了，大脑整个休息，甚至会猝睡症。那第二个是组织胺，那平常我们吃抗组织胺把组织胺抑制了，昏昏欲睡，所以组织胺本身是保持我们清醒的一种润滑油。另外一个叫正肾上腺素，正肾上腺素就相当于身体的肾上腺素，那大脑的呢叫做正肾上腺素。这3种东西呢可以保持我们大脑清醒的润滑油。另外一个就血清素，那血清素大家常常听到嘛它做什么事情呢？它是维持我们大脑平静的，让我们大脑不要很焦虑、紧张、恐慌的。那最后一个我们提到多巴胺，那多巴胺的功能它比较是集中在前额叶的位置，它让我们大脑保持活力。那多巴胺就让你像巨星一样，你走到房间里面大家都感受到这一个多巴胺巨星来的，你甚至可以闻到多巴胺的味道这个明星巨星走进来的那一种叫做多巴胺。那多巴胺呢是让你感到开心快乐的，有快感的，做到好事情，遇到好事情，你就会有这种开心快乐的感觉，那是多巴胺帮忙的。但是你遇到坏事情，然后你免不了会焦虑、恐慌、害怕嘛，它安抚你焦虑、恐慌的就是血清素。所以我们常常说趋吉避凶大脑能够趋吉的，鼓励你做好事的，遇到好事的，就是多巴胺的润滑剂。那遇到坏事，让你不要那么恐慌害怕的，安抚你的内心的，就是血清素的避凶。所以这3类主要的，这3类主要的神经传导物质，我把它叫做润滑油。那多巴胺方医师呢把它整理出5大功能。第一个运动方面的，我们人要动像一台机器一样，自动自发的动。我们不是每一个动作都要重新设想的，它都有一个叫做运动计划 motor program。
你只要启动这个计划呢，它就自动执行了。比如说你走路，你有想你每一步怎么走吗？没有，那是自动执行的，因为你已经有一套走路的 program。那这个谁帮忙的？这多巴胺帮忙。第二个感觉，你平常有五感进来的，你有视觉、听觉、皮肤感觉，甚至你的内脏感觉。你这五感到处进来的，比如说听觉，那你要变成感受呢？那我们从感觉变成感受这件事情就是多巴胺管。所以它严格上讲它不是我们一般的感觉，比如说听觉，这叫听觉，是感觉。但是这个声音听起来很不舒服，或者说你对于这个听觉的掌握不好，让你的感受不足，然后制造耳鸣，那这叫做感受。这部分是多巴胺管。那我们除了运动跟感觉以外呢，我们遇到好事情比如说这个你追求的女朋友她给你回信了那你觉得很开心，笑在心里面。那这一种呢，就是得到一种快乐的、开心的感觉，快感，那就是多巴胺管。那再往上呢，叫认知啊。认知方面是把它分为两个部分，第一个就是你是往内认知的，内在的思考，自我在那边沉思，还是往外的，外在环境发生什么事情，我必须要去注意它。往内的注意力跟往外的注意力，这种协调转换就是多巴胺做的。那你可以同时往内跟往外吗？这样会乱掉，这样做的不好。你到底要往内呢，还是要往外？这个一个叫前扣带回，它负责注意力的转换，这是多巴胺负责。最后一个认知就是想象力。除了注意内在跟外在以外，我们还可以无中生有呢。做无中生有的想象力这也是多巴胺负责。所以多巴胺是负责范围很广，从你基本的运动感觉感受，一直到你觉得很开心快乐的快感，然后注意力要放在这里还是要放在那里，那无中生有的想象力，这就是多巴胺的5大功能。我们一个一个来看。来，第一个，好，你看我们在骑脚踏车，那我们骑脚踏车有时候还可以唱唱歌啊，看看风景啊，跟人家打打招呼啊，我们从来不会去管说我要怎么去骑脚踏车。如果你去管你怎么骑脚踏车，你反而骑得不好，甚至会跌倒。因为骑脚踏车这件事情你已经有一套运动计划了，而这运动计划的执行就是多巴胺负责。所以如果你自动执行的运动计划，就是多巴胺帮的忙。在哪里帮忙呢？我们大脑在大脑的内侧中间的地方两边都各有一个区域，叫做基底核。基底核听起来就是比较底层的基础的一堆细胞核。基底核，这基底核就是刚刚处理那一种自动的行为的、自动的动作的，它也是由多巴胺负责的。如果这部分做得不好，多巴胺不够了，没有润滑它，就会出现巴金森氏症的表现。那巴金森症是什么呢？就是在我们的基底核多巴胺不足的，造成自动不能你看下面这张图，如果给巴金森氏症病人写1、2、3、4、5它会越写越小，本来应该要一样的字的大小，对不对？结果呢，因为这个大脑没有办法自动运转所以它越写越小字那它还有一个行为，它走出去的时候越走越小步甚至会僵直在那里，因为它没有办法做自动的事情。如果你叫它走好一点它有时候必须要每一步都要重新开始，它要走几步，然后继续重新设定计划，下命令，然后重新走。你甚至地上都给它画好那个脚印，你说从这里走到那里，从这里走到那里，它需要沿着这个脚印，然后来重新设定计划。简单的讲，它就是没有办法自动去执行。它执行了一下之后，整个就缩掉了，越做越小，写字越来越小这是一个这个多巴胺没办法自动执行的一个结果。那第二个重点来了，这个是比较难的部分，这在多巴胺里面呢比较少被人家提起的部分，那也算是方医师的独创我们一般我们身体有感觉进来，我们有视觉、听觉、皮肤感觉、嗅觉、味觉，那我们也有内脏感觉，这些东西都送到大脑去，这叫做感觉。这个感觉到大脑就不见了，就没有了吗？没有，有人必须要把它整合起来，那形成一个叫做感受。比如说你吃太多东西了，肚子好胀，胀的不舒服，胀的感觉送到大脑去，引起不舒服感，不舒服。没有吃东西，胃缩小了，缩得很痛苦，那就感受。所以大脑先有胀的感觉，然后形成胀的不舒服的感受，胃缩小的感觉，胃缩小很不舒服，绞痛的感受。这个感受这个层次呢，就是多巴胺管，也就是在岛叶负责的，这是很特别的。
我们不要忘记除了感觉以外，还有一个方医师特别强调的感受，而这个感受在岛叶。什么叫岛叶呢？它像孤岛一样的，我们大脑的这个旁边有一个缝啊，你把它拨开啊，记得里面还有一个脑那个脑呢叫做岛叶，它藏在里面。那这个岛叶呢专门负责刚刚方医师提到的感受。那这岛叶如果多巴胺不足它功能不足呢，它感受不能呢，它有一点点跟我们的身体包含五感跟内脏感觉失去联系然后失去联系，它会感到痛苦。你可以接受你没有找到你的脚吗？你可以接受你找不到你的胃吗？你可以接受找不到你的听觉吗？因为找不到，因为失去而感到痛苦的感受，那这件事情就是岛叶的功能不足，感受不能了。那这样产生什么病呢？你失去会有痛苦吗？比如说你丢掉一个20万的手表或包包，你可能会痛苦个几天？痛苦3天吗？还是3年？还是一辈子？好，痛苦3个月。所以有人这个失去会产生痛苦，就是岛叶负责。比如说糖尿病糖尿病的病人因为周边微血管的阻塞，然后继而破坏它的周边的神经，产生神经受伤、神经病变，这时候就会失去感觉。所以糖尿病人呢，大概有一半的病人他的周边你神经你摸它比较钝他觉得厚厚的，感觉不灵敏走路浮浮的大小神经都变差了，但是他没有感受到痛苦。这里面只有一半的病人会感受到痛苦，另外一半病人呢，即使他感觉变差了，他没有感受到痛苦。那为什么另外那一半会觉得痛苦呢？经过研究发现，这些会感到痛苦的人，是因为他周边失联了以后，受到大脑到我们的岛叶这一段路程负责感受的也失联了，所以它是双重失联它失去感觉，失去感受，才会制造糖尿病神经痛那一种痛苦。所以失去不一定会苦，有一些人会苦，因为大脑失联，感受失联。那怎么补救？给一点多巴胺，帮助他找到他的感受。你虽然没办法帮助他找到他的感觉，他神经坏掉就坏掉，可是你有可能可以靠多巴胺刺激剂增加他大脑的感受，而避免减少他的痛苦。那有人比如说他的听力降低了，听力降低，你进来的声音少了，你的大脑呢岛叶的感受就降低了，他找不到声音声音哪里去了？有人是随遇而安就认了，有人不认东西不见了，他一定要找到为止这一种不能随遇而安不认的人反而会带来痛苦的感受那一种感受叫做脑鸣所以方医师今天在这边插个话，就说你脑鸣你可以分为会令人很不舒服的、很烦人的脑鸣然后再分为不会烦人、不扰人的，还可以接受的，只是声音的脑鸣。最后就是出现这个声音耳鸣或脑鸣，这是有层次不同，有失去听觉的层次，甚至你不用失去听觉，你也可以制造出脑鸣来。那这件事情都跟岛叶、跟多巴胺有关。那有些人到了晚上甚至白天，他坐在那边不动的时候，躺着不动的时候找不到脚可不是小事脚不见了。有些人大脑不能接受这一种没有找到脚的感受，然后制造出那个热热冷冷的、紧紧酸酸的，就不是典型的痛，各式各样的不舒服，但是不是典型的痛，叫做腿部凝症候群。那最后还有一种叫做这个夜间胃酸逆流的病，到了晚上这个岛叶本来应该要监测我们的身体的，包含我们胃上面的贲门，贲门就是一个括约肌把它拴住有一定的张力到了晚上大脑不做事，然后没有办法去监测它的张力，结果它就松了，它就开小差了，结果松了以后，整锅的胃酸它就跑出来，刺激你的那个食道，引起夜间胃酸逆流。方医师讲的这些事情都是在神经学上比较少被人家提到的本体感觉，然后引起的这个本体感觉不足的感受的这个不舒服，那这是一个很大的课题。第三个方医师要讲这个快感，在大脑我们的前额叶比较内侧的地方呢，有一个叫做伏隔核这个伏隔核英文叫 NAC 这个伏隔核呢，如果你用一根电击棒刺激它会产生新快感那如果你把电击棒插在老鼠的大脑的那个地方，它只要拉那个把或者按钮然后就会放电，那老鼠就会觉得很开心快乐。
这时候他会怎么死呢？快乐而死，因为他不吃不喝啊，连那个水跟食物放在旁边老鼠都不吃也不喝，直接每天在那边拉霸，一拉就快乐，一拉就快乐，那后来就死了。那个地方叫做福格河，快感中枢啦，为爱而死啊，为快感而死啊。那如果福格河的多巴胺不能就引起没有办法有快感了。这个快感不能很痛苦呢。这种快感不能会引起上瘾症呢。你因为你没办法得到足够的快感，你的福格尔多巴胺比较低，然后呢，多巴胺低了以后，多巴胺后面的受体啊，因为等不到多巴胺，它就会做了好多受体，比别人多。然后如果你今天有一点点多巴胺它就很开心，因为反应就很强。那你每天都渴求这种一点点受体，一点点多巴胺就让你很开心的，所以你沾染到一点点毒品或让你开心的事情，你就会起的贪念。原来幸福感这么强烈，你今天如果是一个过得不错的人你不容易有贪念。比如说你已经是亿万富翁好了，我用100万贿赂你，你都不掉到地上都不想捡，因为会伤了腰嘛。但是如果你都活不下去的，一个月赚1万块、2万块还欠钱的，我给你100万，你什么都愿意做，这就是这个差别。所以有缺乏的人容易贪心然后呢，他得到这个快感以后，他觉得人生既然这么美好，容易痴心他就被锁定用这个东西来满足他了。如果一个月可以赚100万，你怎么会去做3万块的工作呢？对不对？你都跑去选市长，我跟你讲。然后你有贪心，有痴心，今天你本来每个月100万的，你突然没有100万，你会很生气很生气。你叫我再去赚3万块的工作吗？很恨所以有时候你给小孩子零用钱太多他是不去工作的。你每个月给20万，因为他怎么会去上班赚3万块呢？所以就养成一个叫贪吃嗔所以在佛教上提到贪吃嗔在方医师看来，全部都算是一个多巴胺缺乏、快感不能产生的一个动态变化。一个叫做多巴胺来的满足感，然后产生耐受性，然后产生戒断，那就叫贪吃嗔多巴胺的过程这叫上瘾症。不是只有药物上瘾看手机也会上瘾做任何事情只要是美好的，对于多巴胺有缺乏的人都容易上瘾。那我们注意力可以分为内在的注意力跟外在的注意力。你看这一张这位男生肯定就是在思考，他思考什么？在想一些自己的事情。那这位女生东张西望的呢，因为外界的刺激有让她转移注意力。那这个我们平常都在内在注意力跟外在注意力里面很快速的转换。那谁能够帮助你快速转换？谁来润滑这件事情？好像有一个那个换挡器一样，那个换挡器的那个润滑油就是多巴胺那我们的大脑内侧你的大脑你知道吗？我们不是一个脑，我们是2个脑，所以脑有分内侧的部分跟外侧的部分。在前额叶的内侧那一块就专门负责在注意自己的，也就叫做内在的注意力。那大脑的外侧这前额叶的外侧在注意环境的，叫外在的注意力。那内在注意力跟外在注意力是谁负责的呢？叫做前扣带回。我们大脑的内侧在中间的地方有一个这个大脑的脑叶，那里面有一个位置好像那个在做这个换挡的那个工作一样。这个换挡的工作要换得好很快速的转换，一下子注意环境，一下子自己思考一下，一下子又要注意环境，这样子快速优美的很丝滑的转换就是靠多巴胺来。多巴胺要去滋养、滋润、润滑这个地方。今天如果这个换挡的前扣带回卡住了，多巴胺不够，就好像你这个引擎不加润滑油卡住了，换挡器不加润滑油卡住了，会怎么样呢？它就会注意力转换不能，没有办法内在跟外在转换，它就会变成这个多巴胺不住不够的时候卡住之后如果卡在内侧它一直在只注意自己内心的想法，外面环境呢它不太管，那这把它定义成 ADD 注意力不足症 Attention Deficit Disorder 如果它卡住是卡在外面的，然后就是 ADHD 注意力不足症及过动症。它的过动就是说他对于外在的一举一动特别有兴趣，一点点小事情呢这引起他的注意特别有注意，他没有办法内在外在的转换，
所以 ADD 类型的或 ADHD 类型常常卡住，看容易卡在哪一个阶段。所以方医师已经讲了4个跟这个多巴胺有关的，那这4个地方我们再做一个简单的整理一下。第一个基底核，让我们自动自发去这个做动作的。第二个福格核，福格呢让我们感到快乐快感的。第3个前扣带回，帮助我们内在注意力跟外在注意力的转换。第4个导液，导液也要接受多巴胺的润滑。导液是我们大脑皮层里面根据一篇研究说它是多巴胺受体密度最高的区域，所以导液对于我们的五体的感觉，这个眼耳舌鼻身跟内脏的感觉的这个感受性觉得舒服，觉得不舒服，重要的器官就是导液，甚至可以说我们人生我们对于我们自己自身感到任何的不舒服、不舒适的这些感受的货源都来自于导液的造作。它要么就是功能太强，小事情变大事情；它要么就是不能随遇而安，都已经老化了，不肯承认接受这种失去，舍不得，所以太多跟太少造成的不舒适感，那就是导液的造作。我敢跟各位很负责任的讲我们身体大部分的症状不舒服就是导液搞出来的。这个方医师要好好的这个去剿灭这件事情的。那我们刚才讲的4个专门的区域那我们接下来要讲大脑的前面的这个区域，前额叶整个都算是这个多巴胺在负责的，它只负责这里别的神经传物质是整个大脑都负责的，多巴胺就只管前额叶，它负责我们的想象力跟大脑活力。简单的讲我们整个大脑要启动前额叶要做前锋它要负责启动。我们其他的大脑就像工具一样那谁负责去指挥这些工具，就是前额叶，那也就是多巴胺要负责。所以大脑的活力，大脑无中生有的想象力也是前额叶帮忙。那如果这个多巴胺对于前额叶的功能是起起伏伏的，它有时候帮忙，有时候不帮忙，有时候帮忙太多，造成躁症根本停不下来，晚上也可以不用睡觉的，脑袋里面想法不断，还可以在路边唱歌，随时可以演讲，这样子就是躁症。多巴胺真的太多了，那多巴胺用掉了，没有多巴胺了，我跟你讲，连翻身连上厕所他都不去，你打电话给他响了30声他还不接，但是响了31声的时候他接了，什么事他可以等这么久就对了，他可以等这么久，等那么久就是因为郁症多巴胺不启动，他有听到电话声可是他没有能量，没有动力去接电话。还有一种病前额叶多巴胺持续太高那持续高已经高到突破思考的界限，直接变成幻想症。因为我们人世间所有的事情常常都模模糊糊，很容易产生阴谋论的如果你不相信的话，每天看电视就知道，这些阴谋论就是前额叶造作做出来的。多巴胺持续太高，那一时的幻想也就算了，那有时候一时的幻想变成永久的幻想，持续不能攻破的幻想，那就是叫做思觉失调症。那为什么一时的幻想会变成永久的幻想呢？原因是因为有些人除了多巴胺高以外，他还要再加上一个条件，那个条件就是大脑的神经纤维品质不好没有办法把整个大脑的那个统一起来，造成说容易这个独立你今天有一些幻想，那已经慢慢成型，变成一个故事了，然后它就住在大脑里。你明明看到这个是幻想，这个是不合理的、不一致的，但是你没有办法消灭它，那它永远在。即使你已经过正常的日子，也有吃药了30年没发病了30年前产生的那个幻想，到现在你还是相信它是真的，这叫做思觉失调症。那你幻想症还不一定会思觉失调你有时候多巴胺太多混乱，它事过境迁就没有留下来，但思觉失调症是有加上神经纤维不好，它是会留下来。好，最后方医师做个总复习多巴胺真的是一个非常非常有趣的东西那多巴胺呢这个制造出很多很多的病态，但也都非常有趣。我们这个社会对多巴胺好像开始有理解，但理解的不够。方医师今天利用这个机会做一个总整理。首先大家都知道巴金森氏症嘛，巴金森氏症的主体就是它没有办法自动的动作，它如果重复下命令还可以但是没有办法持续自动的动作，这个自动就是多巴胺在基底核功能不足。第二个厉害的来了，就是感受不能感觉大家都知道嘛，听力不好就没听到嘛，
但是引起耳鸣的不舒服感受这件事情是多巴胺所搞的。所以我们的导液专门收集我们全身的感觉，然后来判断是不是不足，引起不舒服的感受。第三个，我们情绪有快感，遇到好事情总要开心一下，开心不起来的人很容易上瘾啊。平常就已经没有开心的事情，开心不起来，然后这种人反而容易上瘾。那上瘾之后就产生贪吃嗔多巴胺的动态变化，耐受性跟那个戒断性的不舒服。第四个，认知注意力不集中症以及过动症，本来内在的注意力跟外在注意力要互相快速的转换，那靠的就是一个叫前扣带回的一个转换器，结果它卡住啦，那要么就是注意力不集中症，都集中在内在，要么就是一直集中在外在，变成过动症。好，最后一个，这个想象力太丰富啊，或者是起起伏伏啊，那起起伏伏会造成什么？造成躁郁症。那一直都太高会怎么样？会幻想症。那刚好再加上神经行为不好，就变成思觉失调症了。好，那这就是多巴胺所有的故事了，这就是多巴胺大宇宙系列。那方医师接下来呢，会针对每一个一个一个跟大家好好仔细的分享交流，大家敬请期待这以上的今天的分享，谢谢。想要从医学的角度来了解人生的问题吗？记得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分享给所有的亲朋好友，让我们一起提升台湾的医疗文化。